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原来昂度台语安尼写，讲这人阴险，也者是自私小气，台语就是昂度。伊迄个人真昂度，你爱较细字咧。你若遮尔昂度，有好康的拢无要斗相报。昂度的昂，乌昂蹭，乌昂蹭就是黑尾鱼，乌昂蹭的蹭，蹭啊，就是尾鱼。若是这个蹭啊的鱼呢，就是鱼背鳍乌甲像目，啊，这个鱼身像昂的大细，这种蹭啊鱼就是乌昂蹭。啊，若这个昂，酒昂、酒缸、米昂、米缸、金刀昂啊、骨灰坛，也有低盐的盐昂啊、放盐的小坛子。有一句话客家话，盐昂啊生糖，汽油处理。因为这个盐无可能会生糖，所以盐昂啊若生糖，就是汽油处理。也有好酒沉甕底，就是好事在后头。今仔日的台语字，昂度实在真趣味。